我非常想跟各位朋友们分享一下如何能够看得更远，走得更远。那个年代可以说我们宿迁是非常的贫穷的啊，我也是生长在一个来龙镇一个非常贫穷的农村的家庭，每一年啊最多能一次或者两次吃到猪肉的时候。后来上了初中，我记得我初中在上宿迁中学之前，自己呀、啊、攒了很多年，攒了50块钱，就是怀揣一个梦想，想看得更远一点，想走得更远一点，我要去看看这世界怎么样，我才知道世界上有比我们宿迁更大的城市。3年之后呢，考上了中国人民大学。那一年我所有的志愿我只报了2个城市，就是北京和上海。老师说对于我来讲，上了什么学校不是最重要的，我一定要去中国最大的都市去上学，因为我坚信在那儿我可以站得更高，我可以看得更远，我还可以走得更远。整整4年在努力的学习，因为我知道北京不是我的终点，还有更远的地方我可以去，所以开始创业。我想告诉朋友们，人类的眼光其实已经远远超出了我们的想象。今天老实说，我依然在努力的学习看书，今天我依然每天工作可以说是16个小时，没有周六周日。为什么？并不是仅仅为了事业的一些成就，我希望我的每天的学习都能够让我看得更远，我每天的努力都能够让我走得更远。你们只有比别的国家的孩子看得更远，也只有比别的国家的孩子走得更远，才能够让我们的国家更加的伟大。我们的校训志存高远，如果我们有这样的思想，我相信我们再也不会为那些小事烦恼。所以各位同学们，让我们秉承我们的校训，迎接我们的校训，让我们一起努力去探索这个世界。请大家是不是抬起你的头看向远方，让我们永远看得更远，走得更远。